感谢大家，大家拢足感心的吼，为着咱的环境卫生，咱的环境整洁吼，大家拢抱着时间来参加这个活动。其实人讲吼，大地是我们的母亲吼，维护咱的环境卫生吼，嘛是咱的责任吼。希望讲咱这个践行活动，嘛会呼吁讲，给咱讲，我们不要丢垃圾，我们垃圾减量吼，咱的环境就干净就整洁吼。啊，母亲节也快到了，明天就是母亲节，祝好所有的妈妈母亲节快乐，平安健康。今年。108年，我外鼻头干净乡前走，捡垃圾践行活动，非常感谢我们陆军炮射中心，我们那个埔尾营区的那个阿兵哥来大力来协助啊，所以让我们今天的活动能够圆满成功。今天我们总共分三条路线，我们今年特别着重在那个和风社区啊，那个我们。埔尾营区也是在我们和风社区的辖内，有我们包括我们皮头后线，还有我们地方的企业优耐力公司都有人力来支援，总共有160人。这进行了垃圾清洁吼，就真好意义啦。哦，啊，这个就社区的更加清洁啦，啊，是讲大家真团结啦，感谢咱这社区的志工，出来带咱斗三工，啊，感谢咱这驻地的工人吼，啊，辅导长带队的吼，来带咱斗三工。 大家今天请个假后，大家拢讲了，真欢喜安尼，哎，环境特别好，安尼今天心情会焕然一新啦。哦，嘿。和风村，皮头乡和风村的这个敦亲睦邻环保捡垃圾的活动，那我们这次是由大埔营区炮兵，来这边协助我们周边的居民，然后实施这个环保，然后清洁垃圾的部分。那能参加这次活动，感到非常的开心。好。 叫伊明仔载给我，我做咧。